地铁大厦站6.95万字，汉口火车站站9.8万字，同济河沟站10.2万字，北大街站10.5万字，嘉禾望岗站10.8万字，中医大省医院站11.2万字，新街口东站12.1万字，紫金山站12.6万字，龙翔桥站13.5万字，天通苑站13.9万字，小石子站14.3万字，江汉路站15.8万字，五一广场站16.55万字，春熙路站18.0万字，小寨站30.0万字，深圳北站42.8万字，西二旗站45.1万字，人民广场站48.6万字，新街口站50.2万字。地用西路58.3萬次。